2018年乒乓球世界杯男团决赛，继小组赛被英国选手皮切福特横扫，四分之一决赛被中国香港选手黄振廷横扫后，14岁乒乓神童张本智和又在决赛被樊振东横扫，这是两人的第一次遭遇战，情况却如此一面倒，这也宣告了日本人的妄图用年龄弥补技术、出奇制胜战胜国乒的战略意图已经初告破产。自1979年以来，曾经强大无比的日本乒乓球队便开始逐渐走下坡，30年来都未能诞生比较强的乒乓球选手，直到水谷隼出现才勉强在国际乒坛站稳脚跟。然而1989年出生的水谷隼在面对国乒群雄的时候完全不是对手，而90后的松平健太在短暂爆发后也一块奖牌没收获便走了下坡，剩下的丹羽孝希等人虽然有一定冲击，但始终无法在大赛中打出比较好的成绩。日本队看起来人才济济，各个年龄段都不断有人站出来，实际上远不如韩国队默默耕耘。然后出现了一个李尚洙，在世乒赛上击败张继科、萨姆索诺夫，收获一枚铜牌。眼看着和国乒同龄段的选手无力战斗，日本人便开始执行以年龄换技术的战略。当中国队的90后梯队才刚刚成型的时候，日本人便开始逐步放弃了这个年龄段的选手，改为培养00后小将。平原美宇、伊藤美诚、早田希娜都是2000年出生的姑娘，张本智和更是2003年出生的娃娃，在其他任何国家一般都不会将这些小孩当作球队主力，然而日本人却打了一个小算盘，我让小孩子早点打比赛，现在干不过马龙、丁宁他们没关系，未来呢，咱们的娃娃比他们小了十几岁呢，等国乒的老将们打不动了，年轻人还没跟上来，那张本智和他们不就可以无敌天下了。我们必须承认，日本人的这个想法是很有创意的，因为乒乓球是一门非常精细的运动，受心理影响很大，技术再好，经验不足的话也发挥不出。中国队因为竞争大，所以小将很难获得世界大赛机会，经常要坐很长时间的板凳，而等他们真正开始挑大梁的时候，张本智和就早已在大赛经验上占得了不止一点点先机。那么就算这时候张本的技术仍然有所不足，但仍然可以抓国乒小将的心理漏洞取胜，是个好想法。可惜日本人忘了一件事，论人才储备，谁能比过中国乒乓球队？本次世界杯，刘国梁在解说的时候就提到，张本智和未来十几年内都会遭到国乒一个人的压制。谁？樊振东是也。论乒乓天才，中国实在太多了。樊振东出生于1997年，虽然比张本大了6岁，但樊振东的技术比张本强了不止一点点，12年内完全能保持对张本的优势。12年后，樊振东就算要退役，可张本智和也已经27岁，青春不在了，那么日本还指望中国的小将不能在12年内得到大赛的锻炼？笑话。樊振东的存在是张本智和日本乒乓球界的不幸，但樊振东的出现也是历史的必然。在天才云集的中国乒乓球队，历史上出现过那么多天才，荣国团、庄则栋、西恩廷、郭任华、江嘉良、孔令辉、刘国梁，昨天的国乒能出现这么多伟大的乒乓球人物，今天的国乒除个樊振东稀奇吗？目前对强大的国乒而言，只要自己不心急自乱阵脚，那么就没有国家是我们的对手。加油国乒，为你们点赞。